Okay, ladies and gentlemen, we are about to begin the wedding, the solemnization proper. So I'd like to request if you have a handphone with you, can you just turn your handphone to a silent mode? We don't want any unnecessary tune to go off at this moment. Alright, again, once on behalf of the bride and bridegroom's family members, welcome to this evening solemnization. It's a nice weather. We will do it just in case, the sky gets too dark or nightfall comes upon us, so we will not be able to see anything. Okay, 你们两个准备了吗？准备了，可以开始了吗？可以，可以，可以开始。从现在起就没有回头了哈。意料之中。 好，江浦港先生和汤米善小姐，你们是否自愿来这里结为夫妻吗？是。大声一点，大家可以。是。在你们还没有举行正式结为夫妻之前，我有责任提醒你们，按照我国的法律，结婚是一男一女自愿。 结为终身伴侣，而不涉及其他人士，你们明白吗？明白。很大声。强不看先生，你愿意娶他们向小姐，为你的合法妻子，你在众亲友面前发誓会爱她、尊重她，无论贫穷或富有。 顺境或逆境、疾病或健康，你都会对他们一腔小姐不离不弃，一生一世爱他们。我愿意。哇！达米倩，达米倩小姐，你愿意嫁强不干先生为你的合法丈夫？你在众亲友面前发誓会爱他、尊重他，无论贫穷或富有。 顺境或逆境、疾病或健康，你都会对强不干先生不离不弃，一生一世爱他们。我愿意。好，谢谢。大声一点啊！好啊，大声一点啊！我愿意。没有人反对吗？现在有没有人反对？没有啊，就是没有人反对，我们就要开始交换戒指。 Let him do first, not the groom. You put him, but you have not seen your bow yet. So excited.这个没有说出来，就是没有算数的哈。我跟你拿麦，你不要拿麦，不要紧啊，比较好。你看他眼睛，眼睛对眼，对眼睛。Hold hand，hold hand at least。来，看到。大声一点啊！我张福刚愿意娶单一餐。 作为我的妻子，从此刻起，我将与你分享我的一生。无论贫穷或富有，顺境或逆境，疾病或健康，我都会用我最深的爱来爱你，用我最完全的心去呵护你，尊重你，相信你。 照顾你，使你的一生因为有了我的爱而变得更加幸福和快乐。我会做到孝敬双方父母，直到永远。好，谢谢你，你的话语还很棒啊！啊，一切。
看着他不要啊，不要看，不要只看那个张纸，也是看他眼睛。我谭一川愿意嫁给川不刚作为我的丈夫，从此刻起，我将与你分享我的一生，无论贫穷或富有，顺境或逆境，疾病或健康，我都会用我最深爱的爱来爱你，用我最完全的心去呵护你，尊重你，相信你，照顾你，使你的一生因为有了我的爱而变得更加幸福和快乐。我会做到尊敬双方父母直到永远。好，谢谢你。辛苦吧，不会吧，这是你的心话嘛，说出来的吧，对不对？哎 ，Don't stop holding Anna， 你一定说爱他了，还有没有 hold hand？ 好，川普康先生和丹米川小姐，既然你们已经在我面前发誓愿意在一起过婚姻生活，并且互相发誓这么做，我现在宣布你们正式结为夫妻，要不要 clap？ 耶、yeah. ！OK， you may kiss your bride. Slow, take long time. 太快了，慢一点嘛，帮他们拍照那个。好 ，five seconds 啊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one, two, three, four, five。好了没有？好了没有？你们人照相的人好了没有？啊，好了，可以了哈。啊 ，can stop 了啊。啊，不得，你那不得要 carry the weight together 呀 ？Why you open 啊 ？OK， 我们还要签那个啊证婚书，就是没有签，是不是？就是说没有算数了哈。好，坐下来，那两个是谁？那两个 witness 是谁？Okay, ladies and gentlemen, as everybody have put their signature to the marriage certificate, it's my pleasure to present to you Mr. and Mrs. Chan Pu Kang. Put on the clap. Okay, 恭喜你们。
Okay.